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在本教程中，我们将逐步教您如何更换 Dyson HD01 的电缆。首先，确保您手头有合适的新电缆和必要的工具，例如螺丝刀和钳子。接下来，请按照以下步骤进行操作：断开电源，在进行任何维修之前，确保吸尘器已经断电，拔掉电源插头。拆卸外壳，使用螺丝刀拆卸 Dyson HD01 吸尘器后面的外壳，小心处理，以免损坏塑料卡扣。找到电缆连接，一旦外壳拆下，您将看到电缆的连接部分。注意连接器的布局，确保在更换时可以正确连接。断开旧电缆，根据您之前的观察，断开旧电缆与吸尘器内部电路的连接。使用钳子小心地拆下连接器，避免对电路板造成损害。安装新电缆，将新电缆的一端连接到电路板上，确保连接牢固。然后将电缆的另一端通过吸尘器的电缆通道穿入。复位外壳，将外壳放回原位，并用螺丝固定好。确保所有卡扣都扣紧，以防止在使用过程中松动。测试功能，完成电缆更换后，插上电源，测试吸尘器是否正常工作。确保吸尘器的吸力恢复到最佳状态。如果您在更换过程中遇到任何问题，或者不确定如何进行，欢迎联系我们的客服团队。我们提供免费诊断服务，帮助您快速找出问题所在。此外，我们还提供上门取件服务，方便您将设备送到我们这里进行维修。在维修前，我们会提供详细的报价，让您清楚明白维修费用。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